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拉母羊的第5天，差不多已经好了。然后呢，我爸爸妈妈、哥哥他们在那曲嘛，已经是阳康了，然后就过来，因为我们在拉萨的话没有虫草吃，所以的话带了一些虫草。现在是一个咳嗽期间，虫草对我们止咳呀，对我们肺是非常好的嘛，然后我们就煲汤吃一吃。看一下，这些就是我们自己吃的，然后这个是草头，草头的话也是可以在我们的这个汤里煲，也是很好的。一般小草都是我们不卖自己家里吃，那大草还有中草的话，一般都是卖给别人的。虫草的话不需要放很多煲汤的时候放5到6根，然后平时吃的时候就1天1根就行了，一个人的话。看一下汤的话差不多已经好了，先压我们的这个汤，然后再放虫草，再压一会儿就行了。我们就放这么多，压个1分钟左右，然后就可以吃了。之前爸爸妈妈走的时候是11月11号，对，今天是12月底了。然后这中间的话一直是我们2个嘛，那时候我们的精神质量大大的提高，然后生活质量大大的下跌。那今天爸爸妈妈回来了嘛，我们2个的生活质量上去了，精神质量可能没有那么了，因为女孩子呀就比较喜欢独处嘛。然后直接再倒米饭喽，现在就好喽，笑死了这。熬牛肉，熬玉米、红萝卜、莴笋，来开吃吧！每人1根虫草，看看我有没有虫草？有了，这个有，感觉还有一个。你有虫草吗？2个，翻一翻，2个。肯定。喜欢看我视频的朋友们，可以点击下方订阅小铃铛，持续关注，还有 ins 和 Facebook 也不要忘记关注哦，谢谢大家。